有车来了。哎，不行，我走了。哎，不行，要是被人看见了，那我家里不就知道了吗？再待会儿，2分钟，好吗？干嘛？哎呀，别闹！啊，像你一定要，好好的。六哥，你怎么还没走呢？有点事，你帮我叫一下女子酒球的负责人。哦，好。你们先去会议室吧。六哥拜拜。六哥拜拜。什么事儿？也不是什么大事儿。你跟顿挫……哦，我们还处于保密阶段。理解。就是你哥刚跟我说顿挫为了得到你家人的认可，还得过5关斩6将。哦，对。而且我也觉得，如果谈恋爱这个事情被大家一直议论的话，不利于我们训练嘛。你刚刚说跟我哥见到了是吧？我哥刚才过来了。嗯，看见了。行了，明天还有训练，你早点休息吧。我先回去了。好，那明天见。嗯，明天见。拜拜，快睡吧。晚安。嗯。林阳，我问你个事儿呗。你说。我就是想问你啊，琳姐除了我哥之外，还喜欢过别人吗？没。林阳，特地停车回消息，谁呀？还能是谁啊？打听你和你前女友呢。早分了。打听什么？开车。没带教练。嗯。第一场就碰上孟小冬，感觉如何？还可以。这2天，家里人一直在聊你。聊什么？我姨妈很死板，和贺老差不多。什么成王败寇，在她那里行不通。很正常。总不能因为我现在世界排名高了，闯出名堂了，就对我突然改观，认为成功了就是一个好人。这我也不行。我相信赛场上胜者为王，但不喜欢社会上那些。一样。想让大家对自己改观，靠说漂亮话是没用的。聪明人会观察身边人怎么做，而不是听人怎么说。你明白就好。
我复出第一场比赛的时候，在后台没有一个人认识。当时想找个人说话，第一个就想到了小果。打给他，没和他说在哪儿，就说我可能还是想打比赛。他当时挺高兴的，我就跟他讲，如果没有打出成绩，未来也会很麻烦。你猜他说什么？说什么？他说，我追他的时候，只是一个穷学生，他还没有什么成绩。我们一起再差，也差不过当初。最后的时候，他还说，他的世界积分排名已经第3了，再差，我也是世界第3的男朋友。我妹是个宝贝，找到她是你的福气。没想到第一场是和你打。六哥，加油！小六，你也加油，加油！走了。孩子感冒别担心，999小儿感冒药，儿童专用，妈妈安心。邀您精彩继续。谢谢。下注吧，看是哪个6个赢，是北城的还是东西城？现在战绩如何了？还没开始呢，要不要一起看？前辈过来坐吧。好啊好啊。这场比赛我早就想看了，早上出来太着急，手机没带。应该快开始了，马上了。现场的各位观众以及正在线上关注本场比赛的小伙伴们，欢迎各位跟随我们的直播信号来到中国苏州，关注本次斯诺克公开赛中国站正赛的第1轮。今天的比赛总共是有6位中国选手入围。首先，我们要向各位进行介绍的是主裁判，来自中国的国际级裁判殷俊松，掌声有请。欢迎殷俊松。好，那接下来紧接着要亮相的是来自于我们中国的2位本土选手。首先要出场的是林逸阳，有请，欢迎林逸阳。有请，欢迎林逸阳，请。那紧接着要出场的是来自中国的孟小冬，掌声欢迎！欢迎孟小冬，有请。2位选手已经来到我们的主台，准备进行比赛了。2位中国选手，我相信大家都已经非常熟悉了。是的，孟小冬呢，给我们国家带来了非常多的荣耀。当然，林逸阳在过去1年的比赛当中获得了很多的胜利。2位中国选手在正赛的第1轮相遇，大家在赛前的关注度非常的高。我相信2位选手能够有非常精彩的表现，不负众望。是的，我本人也是非常的期待。那在此也是要提醒我们现场的各位观众，为了给大家营造一个良好的观赛氛围，在观赛的过程当中呢，请大家不要来回的走动，同时呢，请您将您的手机调至静音模式。在您进行拍照的过程当中呢，也请不要打开您的闪光灯。那我们的比赛即将开始，祝您观赛愉快。
雷阳，你老师今天也来了。他告诉他我来了。